有些狗天生就是挨揍命。前一天刚因为不回家被踹了，今天依旧不回。是啊，咋的？你也踹我？OK， 赢了。想起来那一脚了，但是不敢进去了。妈咪求你用，不敢进去。妈咪记得救我，一定别忘了救我啊！鼓足勇气迈了两步，拐弯了。爹爹，下回你牵我，不然我老没点逼数。爷，还是这招管用。不揍你，别回家，下回还别回啊！有本事你在这边都别回来，他不敢进来。妈的，我爹又有良心，敢不敢进来了？敢不敢进来？嘿嘿，又活了一天。